成了穴居人，一体自顶的坠落。不闻荡漾，几乎听得到它在脚下绿叶一满街的呼唤。红墙，今天我成了穴居人，一体自顶的坠落，几乎听得到它在脚下与地板间的呼吼。在渐渐的之前，一时的声音细处，深的不可限量的空间，转化成十足动物的辽阔。而近之来的又如夕阳的幻影，给我一点，给我一点点。想东西呢不可多得，却又使有的非虚丰盛。影子的影子，那倾斜的幻象，在生命的影子的影子，那倾斜的幻象，在生命的催促下颤抖起来。确有？问你有没有？因为真相确有在两万的黄金行间，因为真相在两万的黄金行间。却不住不着是最后的流淌的地，却抓他是最后的流淌的地，却无人知晓，抓他却不正常的通道，却保留至现在迂回与直接中徘徊，这曲折的通道在迂回与直接中徘徊，皮肤可触到，可触到，皮肤可触到。耳朵可听到，鼻子可闻到，眼睛可看到，耳朵可听到，随着耳朵可看到，耳包可嗅，心情是满怀的惊喜，耳光回怀的惊异，精神满怀的惊异。延长到最远最远的地方，延长到最远最远的地方，在那儿摆荡着，欲望在那儿摆荡着，时空的位移，时空的位移，白天和夜晚，地板和草地，地板和草地，台北市的夜晚，台北市的夜晚，山岗上热闹传闻，桑拿。
即使我们才能停止渴望，即使我们才能停止渴望，停止所求，停止所求，停止怀疑，停止怀疑，我们可以要求很少，要求很少，而得到很多呢，而得到很多呢。